自1780年创立以来的珠宝品牌 Chaumette 不断创制璀璨瑰丽的珠宝，见证法国巴黎殿堂级珠宝世家的动人故事。Chaumette 一直展示优雅活泼、自由丰盛的大自然世界，结合传统的工艺及法式优雅品味。这次自然妙境顶级珠宝展系列，展示品牌的独特风格以及对大自然的颂赞。四个主题：月桂、麦穗、橡树与百合花，再一次诠释了品牌精神的自然主义。象征力量意涵的花草，或缀以象征情感表达的柔美蝴蝶结，完美展示卓越工艺，注入动人的灵魂。常青的月桂叶代表永垂不朽，也象征胜利和对阿波罗的歌颂。以蓝色和粉红为主调，作品的柔软度和灵活性让人想起阿波罗和戴芙妮之间的爱情追逐。苍穹阿波罗中，缅甸蓝宝石及乳白蓝色的月光石为佩戴者带来荣耀和优雅气度。麦穗代表生命对大地的慷慨及收成的黄金日子，以麦穗摇曳于微风中作为珠宝的设计灵感。钻石代表明亮而饱满的稻米，模特儿演绎从钻石冠冕、项链、耳环和戒指，黄金和钻石的搭配则是以夏日柔和的微风为主题，显现了1980年的古典风格。橡树被誉为有联系宇宙和天堂的神秘力量，巨大的橡树和波浪形树叶让珠宝变得超凡又壮丽。天籁之音以玫瑰色珍珠、紫色蓝宝石、粉红和淡紫尖晶石及闪烁的钻石组成，充满活力的女性魅力。永恒之夜中的神秘手镯腕表以圆润的图案构成，钻石如橡树一样永垂不朽，是现代女神的永恒瑰宝。代表天真烂漫的百合花，永远占有熊妹花园中一个特别的位置。百合珠宝的图案演绎不同的女性美态，火红热情中的冠冕、耳环和戒指以赤红色为主调，灿烂的红色尖晶石与薄荷绿碧玺构成强烈对比。梦的夜晚中的百合以六片花瓣为灵感，镶嵌令人目眩神迷的钻石。